新闻首先来看是来自嘉义市的消息，嘉义市城隍庙要在101年的元旦首度办理着101迎金龙博圣杯的比赛。101年抽选101位报名参加的信众，让将城隍爷加持四合百年开运福袋，炸登厝的来开斋运，保佑平安。101年是龙年，嘉义市城隍庙将伫100年头的元旦举办101年赢金龙博圣杯比赛，除了有邀请大众之外，前101位参加报名者会当得到100年开运守护袋。每年啊，拄101年的年头，城隍爷啊要守护这个开运100年守护袋，要予大家提灯去家。开斋运，心想事成，平安顺利。拄101年的年头第一天，啊，城隍庙也是第一次，哦，来招大家来博圣杯。但是2月初，信众只要添香500块做功德，就可以啊参加。我圣杯的比赛，前100块就可以得到上亚公加持的开运100年头的这个守护袋带登去。嘉义市城隍庙表示，要伫100年头举办添油香500块参加博圣杯比赛，伊目的是希望添油香又过会当做公益，透过传统道教信仰内底门破文化博杯仪式，宣导感恩、受福，帮助他人的爱心力量。做会邀请大家新的一年来祈求守护地，并且伫当下祈福守福，好持勇者心想事成，吉祥如意。元旦开幕活动当天，除了现场准备101分的圣皇尊神加持过限量版守护袋，赠送予101位前来报名者以外，更有半圣杯会当提机车、汽车、冰箱、电视等等的大奖等一次哦！欢迎大家提早报名，予开运平安守护袋带予你。新闻新闻，蔡明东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